这是大门吗？这不就一块破布吗？连个门锁都没有。这什么玩意儿？装一个不就好了？好了，这下谁也打不开了，安全。快进来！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等会儿，你这儿没厕所呀？有啊，在外面。来，你跟我来。看。啊，这上厕所会不会被看见啊？不会，你看我的。看，这样不就看不见了吗？这老爹我真的服了。天黑了，我们准备睡觉。什么声音？外面